那你可以看到，现在泽伦斯基，你是真的清醒了吗？还是真的没招，只能求中国大陆了呢？他说愿意听取中国大陆跟巴西提出的和平倡议。之前这个和平倡议的时候，西方怎么唱衰啊？乌克兰这边怎么不满意嘛？然后呢，但是是不是也真的是怂爆了？因为美国跟北约都说，北韩派了大概1万人到俄罗斯进行训练，还说已经抵达到前线了北约秘书长吕特也是说类似还说到了库尔斯克这个地方去。但普丁就说啦，我们怎么合作？我跟北韩怎么配合都是我们的事。但最新消息是，北韩的外务相呢已经到了俄罗斯，要进行相关的访谈。其实我们在看北韩的时候，对不起，我们在看俄乌战争的时候，现在最重要的也就是投入新的不确定因素，那个就是北韩了。为什么？因为北韩其实跟俄罗斯签订了共同防御条约。那虽然呢，我们讲说那个俄罗斯的下议院还没有完全通过，但是金正恩已经来不及了，现在就要把部队推上这个第一线啊，那个是暴风军团。为什么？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部队啊，其实要你的训练到底如何，只有接近实战那个状况，你才能够确认啊。那当然，之前大家看过，我相信大家都看过一个视频，也就是这个暴风军团的都在领俄罗斯的军服啊。那当然，我们还可以从这个卫星的照片上面，看到说这个北韩的部队啊，通通都在俄罗斯境内集结。那这样的集结，那今天呢，我们看到最新的报道，也就是他们应该已经接近库斯克了。那这个库斯克呢，我们来看看库斯克的状况。其实当初我在节目里头就讲到，这一个泽伦斯基的胜利计划根本就是笑话。为什么？因为他就一直往里面攻，结果遇到了什么？遇到了空城计。那空城计接下来遇到的是什么？遇到了天炉战法。天炉战法是当年抗日战争的时候，我们国民革命军的这个薛岳将军他发明的一个天炉战法，怎么样把这个冈村宁次的部队一波一波打倒？这个是当初中日我们在抗日战争的时候真正的大捷啊。那我们看到，也就是一波一波好像在撤退，其实就是诱敌深入。你深入之后，我再从旁边来歼灭你。我们现在看这个状况，不是吗？当初这整面都是蓝色的，蓝色的意思是什么？也就是泽伦斯基的胜利计划好像很成功啊，不断的深入，这个就是变成什么？变成突出部。你突出部，你后面的部队没有办法涌上的话，就马上要被口袋变成俄罗斯的口袋战术，然后天炉把你围歼，不是吗？我们现在看一看红色的这个部分，也就是俄罗斯现在真正打下来的。没有看到它这一个一个伸进来吗？这里的部队是什么？车臣的部队。那现在我个人的研判呢，也就是北韩的部队，它应该是从这边切入，也就是让你这一个乌克兰的部队有去无回。那现在这第一波的部队到底有多少人呢？那其实有12000人，但是派到第一线的目前大概就是数千人，但是这数千到底是几千？3000人。那为什么这样做了？因为其实他还是要做一些现地战术，因为北韩终究跟乌克兰的地形不太，就跟不是乌克兰，跟库斯克的状况不太相同。而且你要怎么样接战？那这时候乌克兰又开始搞笑了，说：“我们做一个对照表，怎么讲北韩的韩国话？你不要闹了，你真正要想一想的是，这一些北韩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国家？你觉得它是跟法国当初进去乌克兰的那100个人一样吗？那个法国的部队还没有发挥战力就被歼灭了。可是不要忘了这个北韩事实上它是一个先军政治的国家，意思是什么？他派了战力最强的来，这些人来
不为钱，为的是什么？为的是荣誉，也就是他代表他家出来，他如果战胜了，他家就可以光耀门楣，而且他家走在外面抬头挺胸的，哪怕是他阵亡了，他的国家不是他的家庭都会得到国家的照顾。虽然北韩的照顾不怎么样啦，因为北韩从2006年就已经被联合国制裁，就是现在18岁的小孩，他一出生的时候就被制裁了，那到现在都还继续的制裁中。所以我们这样讲啊，其实我们来看这个北韩的状况，它是不断前进的，也就是我们看到8月24号，金正恩他其实是穿得像厨师一样来看这2个无人机。这一个无人机呢是很类似以色列的哈比无人机，这个是柳叶刀，俄罗斯的无人机。那但是呢，看看好像不太像啊。我们看看它的这个无人机前翼比较长，后翼比较短。那我们看看俄罗斯真正的柳叶刀呢，是前叶比较短，前翼比较短，后翼比较长。这个无人机到底有没有上战场？有啊，乌克兰把它拍下来的。这个由对手来拍最准确，它不是我们刚刚讲前翼比较长，后翼比较短，前翼比较长，后翼比较短，这个就是北韩制作的。那更不要讲说啊，北韩其实最近它使用了非常多的这个 KN-25伊斯坎德尔的这一个仿制的这个飞弹啊，但是不要忘了，它还有很多的类火箭弹啊。什么叫类火箭弹？我们之前看到它不是有像急射吗？这是什么 ？KN-25 它的射程390公里。不要忘了，他们运了那个1万多个火车专列，从北韩一直送到俄罗斯。他们到底送了多少装备？不要以为只有炮弹，不要以为只有无人机哦，怕是什么都有，弹道飞弹各型，包含火箭弹都有。那个时候才是泽伦斯基倒霉的时候。泽伦斯基当初以为他搞了这个胜利计划，然后他可以直接的切穿一下库斯克，然后有一些谈判的这些筹码。现在看来，手上的筹码早就已经消耗殆尽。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它添加5种 EGF， 专门防止肌肤老化，强化皮肤修复，增加肌肤弹性水嫩，轻松抚平皱纹，换回青春自信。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活肤露、全效精华、精华霜，即刻启动冻龄密码。